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嘅 Webinar 嘅，系啦，我今日咧见到咧都好多人而家陆陆续续咁入到我哋 Webinar 呢个讲座入边啦，系啦，大家咧都多谢大家出席先，因为最主要今日咧其实我哋就会已经准备好多嘅丰富嘅内容咧俾大家，希望就袋满自己嘅袋咧就离开我哋嘅 Webinar 嘅，咁所以咧我先教大家点样用一用我哋呢个 Zoom Meeting 先。咁而家咧，大家入到我哋 Zoom Meeting 啦，你会下低咧见到有两个位置咧可以同我哋沟通嘅。第一个下低有个 Chat 嘅 ，Chat 嘅意思咧就如果你有任何嘅问题啊，各项咧，你可以入边同我哋沟通啦。或者而家即时你可能如果遇到 technical 嘅问题咧，就可能你听唔到我讲嘢啊，或者系可能话上线上面有问题嘅话咧，咁你可以喺入边咧同我哋讲翻嘅，咁我哋就会去同你去沟通啦。另外，如果咧，可能话我哋去分享嘅时间，或者转头咧，我哋有个老师去分享嘅时间咧，而可以俾大量嘅 feedback 我哋老师咧，佢应该会更加多一啲 experience 咧，会分享俾大家嘅。咁希望今日大家咧都会听得开心。咁另外咧，右手边嗰边咧亦都有个 Q&A 嘅位置。Q&A 嘅位置咧，因为我哋今日有个 session 咧，就可以俾大家问问题嘅。咁如果大家可能对 Alibaba.com 我稍后嘅分享有啲咩问题啦，又或者系老师嗰边咧有啲咩问题想老师即时去回答你哋嘅话咧，咁你可以先喺 Q&A 嗰度咧将自己问题放出嚟先，随时都得噶啦。可能话我转头讲讲下嘅时间，你可以已经去 send 呢个Q&A 嘅 request 俾我哋。咁我哋咧一到 Q&A 见到你嘅问题咧，就可以即时回复你哋嘅。系啦，咁我见到咧已经越嚟越多人入到嚟我哋个Webinar 入边咯。咁我亦都见到因为好多人都陆陆续续入紧嚟啦。咁我哋咧就我你哋先入咗嚟嘅时间，我当然要俾一啲小优惠你哋啦。因为讲紧你哋咁准时嘅话，我一定要奖励下你哋嘅。咁所以咧，我现在咧希望就送到几份阿里巴巴嘅礼物俾大家。咁啊。送礼物嘅话，咁啊当然就唔系话我过嚟攞就可以攞到啦，咁都要答我少少问题嘅，系啦，等我睇一睇而家我睇唔睇到你哋嘅 track 先，咁如果咧大家听到我讲嘢咧，咁麻烦喺 track 嗰度咧打个一字，等我知道大家我听到我讲嘢嘅，今日 stop 咗呢个先。哇，系喎，咁好啦。咁如果有啲咩可能话大家要同我沟通啊，或者唔清晰嘅地方，或者转头我有问题咧，要问大家嘅时间咧，咁记住喺 chat 呢个位置咧，咁啊去回复翻我咯。系啦，咁好啦，咁我而家要密切咁睇住大家，究竟边一个会回复得比较快少少，而我就系透过你哋回复嘅速度咧，去送阿里巴巴嘅礼品俾大家嘅。系啦，咁好啦，咁啊听住咯，好难噶，系 啦，第一个问题。我想问咧，大家阿里巴巴呢个集团里边有好多 BU 啦，究竟有边一啲 BU 大家系认识嘅？咁我咧，我会俾三个最快嘅名额咧，系有礼物嘅。咁啊，大家快啲回复我个问题啦。我睇下先，有冇边位朋友已经回复咗我呢？系啦，哇，真系好快速喎！我见到 Jonathan 已经答咗啦，Team Out 系啦，Winkle 系 Team Out，哦，朋友 ，OK，咁另外咧，Alipay Card 好啦，见到你哋咧都答得非常之迅速啦，咁啊同时咧会 mark 低翻你哋嘅 information 噶啦，咁咧到期时咧有客户经理联络你嘅时间咧，你就同翻我哋同事去讲翻话，我哋攞。边一位去攞到礼物咧？咁我哋咧就可以会通知翻你哋去点样收翻我哋份礼物啦。咁啊，第一个问题咧就完结咗啦。好啦，哇，仲有人入紧嚟喎。咁我俾多个礼物俾大家啦。今次就得一个名额噶啦。咁啊，好紧要嘅，系啦。咁啊，今日咧，咁我哋就诚意邀请咗位分享嘉宾咧嚟到我哋今日嘅 webinar 啦，去做个分享嘅。咁大家能唔能够讲得出个分享嘉宾系做咩行业，同埋叫咩名嘅咧？等大家边个睇边个最快回复到我，咁我就将呢份礼物就送俾大家。呢个问题系咪有少少困难呢？大家可以睇下张 poster 噶喎。
好啦，因为咧，我见到大家咧都应该 answer 紧我个问题嘅，咁亦都我见到有另外喺 Q&A 嗰度咧有答到问题嘅，系啦，记住 Q&A 咧就放翻你哋咧，如果喺个 webinar 里边有啲咩问题的话咧，咁就喺入边去问嘅，我哋转头 Q&A 个 session 咧会回复大家。咁如果平时如果你想话俾啲 feedback 啊，想赞好我哋老师讲嘅一啲内容啊，或者有啲乜嘢你想了解多啲嘅，咁你亦都可以喺 chat 嗰度同我哋沟通。咁啊，好啦。咁啊，見到大家都已經準備妥當咯喎，咁咧我今日咧就會將我哋阿里巴巴 .com 啦，同埋咧究竟我哋而家個市場情況啦，甚至究竟而家咧我哋 e-commerce 呢一 part 對市場上面咧嘅影響上面係點樣咧，都會去講俾大家聽嘅。咁所以大家如果咧現在有紙筆啊，或者係有杯咖啡啦，咁啊記住醒醒神。去攞多啲你想要嘅資訊啦。好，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就今日開始我哋今日嘅分享啦。好。系啦，大家应该睇到我个 PPT 啦。咁咧，我系阿里巴巴 .com 嘅代表啦。咁我叫 Holly，咁我姓关嘅。系啦，喺阿里巴巴咧就做咗一段时间啦。咁而我嘅客户咧，大部分都会系啲升级客户。咁升级客户系啲咩咧？咁啊，稍后可以再话俾大家听嘅。系啦，咁咧，当你做到阿里巴巴嘅时间，你或者你未开始做阿里巴巴，其实你就会谂，咦，而家个市场情况上边，究竟我啱唔啱去适唔适合做阿里巴巴咧？咁咧，我而家會係就住一啲 marketing 嘅一啲情況上面啦，而家成個市場概況咧，略略講一講係我哋電商個 part，究竟喺個市場上面係點樣？係啦，咁其實咧，其實依一年大家都會成日都會講，或者成日都會聽到噶啦，新常態 new normal 呢一樣嘢，咁其實係啲乜嘢咧？其實最主要都係疫情呢個影響。疫情上面咧，其實係我哋 e-commerce 電商嘅一個好大嘅催化劑。呢、这個催化劑令到咧一啲未用過電商、未用過喺 online buying 嘅人咧，全部都開始嘗試，甚至本身用緊嘅話就越用越多，或者越用越好。係啦，咁咧而大家可能話，就算普通嘅市民又好啦，或者本身企業嗰度啦，喺個上網購物嘅習慣上面咧，都好大幅度嘅變化啦。咁可以睇睇又。左手邊個圖表啦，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其實我哋全球最大嘅 e-commerce platform 咧有幾個嘅，咁阿里巴巴係其中一個嘅，另外 Amazon 亦都係其中一個。你會見到咧喺2019年嘅12月嘅時間咧，佢個 percentage 嗰個波波係咁大個，但係只不過半年嘅時間咧，已經係去到43% 嘅增長啦，係啦。你睇翻右手邊嘅圖表喎，右手邊嘅圖表咧，其實就喺上年咧，我哋疫情最嚴重係3至7月呢個時間。咁我哋做翻個對比，喺2019年3月到到七月，以及係2020年嘅3月到到七月上面，橙色嗰條 path 咧，咁就講緊係2019年啦。藍色嗰條 path 咧，就係2020年嗰個 revenue 啦。你會見到個增長率係非常之誇張，同埋已經非常之明顯。咁而好多人咧，其實已經開始唔止係習慣啦，已經係只係用 online 去做一個 trading 或者去做一個購物噶啦。咁啊，呢個係 Amazon 嘅少少 information 啦。咁我稍後亦都會分享阿里巴巴嘅啲 information 俾大家嘅。係啦，咁咧。亦都可能大家都有聽過一個叫世界貿易組織啦。其實世界貿易組織咧喺2005年嗰陣時咧，發布咗一個長達8頁嘅有關於 e-commerce 報告，呢、這個就非常之緊要啦。因為嗰陣時就係、是我哋嘅疫情最嚴重嘅時間啦。咁佢會發現到可能 B2B 或者 B2C 咧，對於喺全球嘅電商上面咧有非常之龐大嘅增長。咁而佢亦都係會想話幫助唔同嘅企業上面咧，最重要係鼓勵大家都去用多啲電子商貿呢個平台上面咧，去解決佢本身可能做 selling 或者 marketing 嘅問題嘅，從而推動翻全個國際貿易上面嘅增長。係啦，咁啊呢度有個右上面咧有個 reference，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慢慢睇嗰8頁紙，其實裏邊嘅內容係啲乜嘢嘅。係啦，咁而去到我哋阿里巴巴 .com 啦，咁我哋咧已經出咗業績，就睇翻我哋個平台上面阿里巴巴國際站呢個平台上面。係啦，咁喺上年咧，大家可能話去睇右手邊嘅圖片就會比較方便少少啦，因為你會見到12個月由上年嘅1月份到到12月份咧，嗰、那個 path 咧係非常之明顯地會有個增長喺度嘅。咁咧，另外你可以睇數字就簡單好多啦。我哋成個阿里巴巴平台咧，總共增長咗100%嘅，係啦。咁而有啲個別行業可
佢機械啊、園藝啊、電子產品、美妝啊、服裝係啦，咁啊即係稍後嘉賓個分享咧，就是、服裝業咧，亦都係增長咗10倍嘅增長係啦。咁所以大家如果你話咦，我未開始做 online， 而我又開始想做嘅時間咧，咁就要 catch up 得比較快啲啦。因為咧而家個增長率上邊咧係非常之誇張嘅，而我喺我哋上年咧做緊阿里巴巴嘅 suppliers 嘅話咧，其實咧本身個 reference 或者係嗰個銷售額咧，亦都已經有好大嘅增長噶啦。好啦，咁而家我哋可以睇一睇多少少啦，喺 B2B 喺2020年咧，即係上年啱啱過去嘅情況上邊係點樣啦？咁啊，其實咧我哋去到睇翻。整個2020年上邊咧，佢超過緊65% 嘅人咧，已經開始咧，佢哋放棄咗傳統嘅一啲購物啊，或者係一啲做 trading 啊，或者係一啲 channel 上邊咧去聯絡翻廠家嘅啦。咁轉咗去啲乜嘢咧？轉咗可能喺 online 上邊嘅一啲 digital 嘅 ，for example， 可能用電話已經去聯絡啲商家啦，或者係用電腦，甚至好多唔同嘅 e-commerce platform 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成個 B2B 嘅平台上面咧，亦都係吸引咗唔同嘅買家咧，直接上到我哋平台上面咧去做採購，甚至咧去攞個訂單量嘅，係啦。咁而你會再睇啦，咁我哋會睇多少少一啲關於 B2B 嘅情況係點樣咯喎。咁咧，現在嚟講咧，你會見到我哋喺 B2B 同 B2C 有個對比啦。咁咪傳統嚟講，大家都覺得哦。做零售做 B2C 嘅話，一定喺個 revenue 上邊咧會有個 benefits 啦，會比較好少少啦。但係可以同大家講，因為其實 B2B 而家個情況咧，漸趨於電子化，漸趨於依個電商化嘅情況下咧，其實我哋講緊我哋睇翻左手邊個圖表咧 ，B2B 嗰個增長率啦，甚至係 4C 翻嚟緊咧，其實成個 revenue 咧係會比 B2C 係更加嘅誇張。亦都係超過咗 B2C 嘅，咁亦都可以睇翻右手邊個圖表啦。無論 wholesale distribution 或者係其他嘅服務類啊、零售類咧，其實喺我哋按同年嘅增長上面咧，都已經係一個非常之高嘅一個數字，係啦。咁所以大家咧就要留意翻，其實如果要做 online 嘅話咧，咁就真係要快啲去行呢一樣嘢啦。咁好啦，亦都可以睇多少少啦。因為其實你話電商以前嘅嚟講咧，一般咧都會用電腦去溝通為主嘅。就算可能話 B2B、B2C 都好，其實用電腦個頻率以前係會比較大啲嘅。但係近幾年咧，我哋會發現咧，其實有91% 咧，就算喺一個 B2B， 即係一個大批量嘅買家上面咧，其實都會多用咗我哋個手機版去同一啲買家同埋suppliers 去做溝通嘅。係啦，咁而而家嘅買家習慣咧，喺 B2B 嘅情況係點樣咧？係啦，買家以前嘅可能去透過好多唔同嘅展覽會啦，或者係一啲 referral 啦，去接觸供應商嘅。但係現在咧，大部分嘅 B2B 嘅買家其實接觸呢啲供應商咧，其實會透過 online 之餘咧，佢哋嘅行為上面咧，其實會先做啲搜索先嘅，喺唔同嘅 online platform 上面咧，去揾一揾佢哋嘅產品。咦，我心目中嘅產品 online 會唔會揾到咧？另外可能話，咦，我心目中嘅產品個價格其實係會係點樣咧？咁佢哋就會先去一啲平台上面咧，或者 online 做啲 research 先嘅，係啦。甚至你會見到咧，其實去到右手邊嘅圖表咁樣啦，其實佢大部分咧，佢哋真係做採購，正正的買嘢啦，其實都會一般係用 online platform 為主嘅。過咗65% 嘅人都係用啲 online platform， 即係用平台去做，就並唔係話 reach 一啲即係喺 Google 裏邊打一啲 keywords 去揾啲公司慢慢去溝通，反而會去一啲大型嘅平台，例如可能 Amazon 啦、阿里巴巴咧，去揾一啲供應商去做溝通嘅。係啦，咁咧亦都可以講多少少，其實咧喺依個買賣雙方上邊咧，其實用嗰個比率上面係點樣嘅？其實而家咧用我哋阿里巴巴，甚至係用一啲 online platform on B2B 嘅 selling 上邊咧，其實佔咗90% 咧，其實咧佢哋係用緊一啲 online platform 啦。咁另外咧56% 嘅人咧用 online channel 購物咧，已經係3至5年之內嘅事嚟㗎啦。另外有30% 嘅人咧，其實已經用 online 去購物咧，其實超過咗5年㗎啦。咁所以你大家可能話哦，我再諗一諗，而家呢個情況係咁樣，過多5年甚至10年嘅話，我機會真係傳統嘅所有嘅 channel 咧，其實都可以唔需要嘅咯，全部都會用曬 online 㗎啦。咁另外咧，你見到 B2B 網上面交易啦，其實對大家雙方買賣家係有啲咩好處咧？咁我哋有個報告上面指出啦，其實如果你係一個 suppliers 咁樣啦，我係一個賣家，
咁其實係做 online 嘅話咧，佢係會攞到咧更加多嘅客户量，比起傳統可能真係逐個逐個接觸啊，或者係可能直接飛去外地同個客户溝通嘅話咧，喺 online 上面接觸客户嘅機會咧，會個比率會更加多。係啦，另外咧亦都會更加快速咁樣可以同客户咧去做到訂單，甚至交易。即係以前可能話我要同個客户去傾一張訂單，可能要一個兩個三個月嘅，但而家唔係嘅，而家最快嘅可能一日半日。咁我知可能話你其實講緊係最多半月之內都已經傾到成嘅訂單，亦都唔需要太花嘅時間啦。而其實 online 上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渠道咧，可以令到客户咧瞭解到佢哋個產品嘅需求或者有啲咩好處。咁所以咧喺買方上面咧，其實佢哋都會最重視嗰樣嘢就係、是，咦我而家每一次買嘢嘅速度會快咗，另外個成本我慳咗。咁可能人力上面其實佢哋慳咗，咁人力嘅成本慳咗，即係錢都慳咗。咁所以對於買家嚟講，其實真係百害而無一利嘅。咁令到佢哋去催化到用 B2B 嘅 online platform 咧，就更加快速啦。好啦，咁我亦都會講一講，總之有 online platform 上面嘅，而家除咗我哋阿里巴巴之外，有冇啲其他 platform 其實都做緊，而佢哋做得如何呢？系啦，咁首先先讲咗我哋阿里巴巴 .com 先啦。系啦，我哋阿里巴巴 .com 咧喺阿里即系喺个平台上面咧叫 SimilarWeb 啦。咁呢个系一个中立嘅网站嚟嘅，佢最主要咧佢就记录咗全球所有嘅网站嘅排名，咁啊甚至佢几多人去 visit 过啦，逗留嘅时间几长咧，全部都会有嘅，比较详细少少嘅网站嚟嘅。咁而我哋阿里巴巴咧，佢每个月嘅 visitor 嘅数字咧，大概咧就1亿1000万人次左右啦。系啦，咁咧呢个就系 normally 嘅一个 seasons 嘅一个数字啦。如果 peak season 嘅会再多啲嘅，咁我哋可以再做一做个对比嘅。例如翻，如果你系香港比较多人知嘅 online platform 咧，例如就 HKTDC 啦、Global Source 或者 Made in China 嘅，咁另外仲有个 Chain Easy 嘅网站咧，都系做紧啲 online platform 嘅，都系大嘅 B2B 嘅一个批量都可以做到啦。咁而你会见到可能 TDC 嘅，咁佢系972K 嘅人次啦，咁另外 Global Source 嘅就3.48 million 嘅人啦，咁你嘅 Made in China 12.1 million 嘅，咁啊 Chain Easy 咧就暫時因為佢記錄唔到佢數據，所以就延遲顯示唔到任何數據啦。咁但係其實老實講咧，喺阿里巴巴上面點解佢嗰個人流咁多咧？第一，因為其實我哋阿里巴巴成立咗依個22年嘅時間咧，佢一直都係做緊 online 嘅，咁所以我哋 online 嗰邊嘅能力啊，或者係我哋做得好咧，亦都係應該嘅。咁而我哋用喺 online 上面，即係邀請人去用我哋平台，用要邀請啲買家去 join 我哋平台嘅一啲 advertising 咧。亦都係比較多少少，所以我哋做得好少少咧，去到1亿1000万人次入到我哋平台上面咧，亦都係應該嘅，係啦。咁相反，可能 TDC Global Source 嘅話，佢哋因為佢哋偏重於咧以前嘅展覽會，咁所以其實佢哋展覽會都係真係做得不錯嘅。但係如果 online platform 嘅話，其實都係一個enhancement 嘅階段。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你話喺點解會咁大嘅 difference， 大家就會知道、哦、原來阿里巴巴咁耐嘅時間咧，其實都會用喺阿里嘅 online platform 啊，或者投資上面會比較多啲。而我哋平台咧做嘅嘢都比較全面少少，原因就係咧，我哋唔係淨係單單有個平台上面俾你放啲產品上去，然後等啲客户直接接觸你。我哋喺上面嘅功能上面咧有好多種，亦都好多類型上面係適合翻唔同嘅中小企去使用嘅。咁所以稍後嘅時間咧，可以講多少少一啲 feature 上面嘅功能，等大家有個印象。我可以有啲咩嘢可以用到阿里巴巴平台？點解咁多人用？或者我可以喺上面可以得到啲乜嘢？係啦，咁咧。亦都俾多少少資訊你哋，因為其實咧，平台上邊咧確實真係冇乜幾多個同我哋阿里巴巴咁上下嘅啦，係啦。咁但係咧，而家好興一樣嘢就係、是，咁係啊，要做 online 嘅時間，咁我梗係要開個網站啦。咁開個網站咧，其實坊間有好多唔同嘅公司或者軟件咧，都能夠幫你哋去開到個網站嘅，費用亦都唔係好貴。但係咧，其實最令到人哋頭痛，我啲客户最頭痛嘅地方就係、是，我做咗個網站好好啊，但係我睇翻個流量咧，可能一日半日咧。冇乜幾多個人過嚟個平台咁忙碌去買嘢啦，即可能話去做採購或者同你哋去傾一啲大少少嘅訂單啦，咁接近係比較困難少少嘅原因係你做咗個網站出嚟，最難嗰樣嘢就係有咩人可以入到你個平台去做溝通係啦，或者有咩人識到你平台，咁你最基本就係我要有個平台上面等人哋可以接觸到嘅，咁冇問題，我要做廣告咯，做廣告不外乎係 Google、Yahoo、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呢啲平台。做呢个平台嘅时间咧，其实最
難嗰個點咧，就係咧點樣去花控個廣告費。而好多人就話，我知我啲客户都咁講嘅，佢話，其實做平台上面有個好處就係雙邊全部都係買家，做阿里巴巴上面最好就係佢本身上邊全部接觸過嘅都係買家，但係可能喺 Google、Yahoo 其他唔同嘅流量上邊接觸翻嚟我嘅一啲audience 啊，係啦，咁佢有機會係買家，但係好大部分其實都未必係買家，甚至係已經 click 咗廣告費，但係佢對我嘅 sales 或者對我嗰個銷售額係完全冇增長嘅。咁呢個咧就係喺當你自己開一個平台最困難。亦都係最冇效益嘅地方，係啦。咁另外可能話手續費會比較貴啲啦，即係你 online transaction 手續費貴啲啦，或者你貨物運輸嘅時間冇乜保障，咁呢啲都係自己要承擔翻嘅啦。因為個網站係你哋自己開翻嘅，咁所以咧點解我啲客户一般就係建議會用喺 online platform 或者係阿里巴巴呢某一平台，因為大部分嘅保障阿里巴巴都已經會有啦。咁好啦，咁啱啱講咗咁耐，究竟咩係阿里巴巴 .com 咧？咁阿里巴巴 .com 咧，99年成立到而家啦。咁我哋阿里巴巴 .com 咧，其实就阿里巴巴第一个嘅 BU 嚟嘅，阿里巴巴成个集团里边第一个嘅第一个企业啦。咁呢个企业上边咧，我哋做咗咁多年都净系做个 online 嘅 platform，咁所以咧，我哋系比较成熟啲嘅平台啦。所以对于其他嘅平台上边，而我哋亦都系8次咧，俾美国福布斯排行榜咧就誉为最佳嘅 B2B 网站，进出口贸易平台咧，亦都系全球第一嘅。系啦，咁你会见到我哋好多嘅一啲交易功能啦、金融嘅功能啦、供应链嘅功能啦，甚至好多一啲同客户接触嘅功能咧，其实我哋都系会做得比较前少少，亦都系我哋会先有嘅。系啦，咁啊，稍后嘅时间再俾多少少嘅资讯大家知道啦。系啦，咁啊，少少一啲数字，等大家有个印象啦。咁我哋全球有1.5亿嘅注册嘅会员嘅，咁 cover 嘅国家就190个。咁而活跃采购商嘅话咧，占据咗1800万人嘅啦。咁另外每日平均喺上边咧有发生嘅一啲叫做 inquiry 啦，咁就30万个嘅。咁覆盖嘅行业咧就大概40个行业左右。咁另外亦都会支援翻16个国家嘅语言翻译嘅，系啦。咁而阿里巴巴个发展历程就比较得意少少啦，因为其实咧而家。以我哋所知道嘅大部分，啱啱可能話其他 TDC Global Source 嘅平台咧，佢仲會停留緊喺可能跨境電商嘅1.0上邊，但係我哋而家就已經去到電商嘅3.0啦。咁我哋稱之為一個數字化嘅平台，數字化嘅解決方案。咁我首先講講1.0、2.0同埋3.0個分別喺邊度？係啦，1.0最簡單就係啦，把一個平台好似黃頁咁樣，有公司資訊，有產品資訊。如果你可能話我當我係賣衫嘅。你有興趣買衫，你咪揾我啦。咁但當中有好多資訊性嘅上面嘅嘢咧，全部都好難流通。甚至如果你想去購物嘅話咧，就或者有啲咩保障嘅話，上邊唔支援嘅。因為原因呢個1.0版本，呢、這個就係講緊我哋20年前做緊嘅版本。咁好啦，咁我哋中間咧就會去到一個階段啦，去發展到2.0啦。因為我哋發現有好多平台上面交易啊，或者去買賣上邊，大家喺線下傾嘅話，保障嗰度爭啲喎。咁所以我哋阿里巴巴就提供一个交易平台，我哋上边咧有唔同嘅 payment 机会俾大家去做采购啊，B2B 或者 B2C 都好，亦都喺我哋平台上面交易都冇问题。咁咧，另外亦都会有个保障方案，等到大家咧喺放心喺我哋平台上面交易。咁好啦，咁啊，咦，其实2.0都唔错咯。咁3.0又系啲乜嘢咧？3.0。最主要其實而家咧，我哋講緊去做平台嘅話咧，就並唔係就有個平台就俾大家去淨係基本做交易。原因而家最常聽到嘅就一樣嘢叫大數據。大數據嘅意思就係其實咧，而家市場上面有唔同嘅數據 support 翻自己嘅公司嘅企業，support 自己公司嘅產品嘅。咁然後我哋點樣可以運用呢啲數據幫到我哋平台上邊啲買家以及你個產品上邊咧，可以有多啲企業嘅沉淀。呢個企業沉淀可以幫到你點樣發展好你 online 企業啦，做好你哋嘅廣告啦，做好你哋嘅推廣，甚至點樣去接觸一啲新嘅客户嘅。咁呢個就係我哋第3.0嘅數字化平台解決方案啦。咁好啦，咁喺呢個數字化嘅平台解決方案以下咧，阿里巴巴都做咗一啲好多嘅變化，係啦。咁而最大嘅變化有幾項咧，我想都想帶俾大家，等大家知道翻，咦，有啲咩可以做到嘅，係啦。咁而家咧，咁我哋就會睇到有一個最 typical 啦，大家亦都係最多會留意嘅東西咧，就係我以前不嬲做生意，做生意都係咁嘅，係啲乜嘢咧？
我而家有個有人要個產品，咁我有間工廠啦，工廠中間有可能有 wholesale，wholesale 之後到 retail 先係最終去到 consumer 嗰度嘅。咁而我哋咧，其實就係去中間化呢樣嘢，係啦。我哋個平台上面就去走中間好多唔同嘅一啲成本上面啦，或者公司上面嘅問題，令到買家或者係你本身嘅 trading 公司咧，可以直接接觸翻我哋個平台啦。咁而咧，我哋嗰個買家上邊咧，其實大部分嘅年齡咧就低於49% 嘅，咁啊無線佔據用量咧就佔咗84% 添嘅，即係換言之，我哋 online 上面咧，其實講緊係用手機版咧，其實佔據嘅用量亦都好多啦，係啦。咁另外咧，我哋平台上邊一做啲引擎優化嘅，大家最多會見到嘅就可能 Google 啊、Yahoo 啊、Bing 呢啲 platform 啦。呢啲 platform 最主要其實咧，亦都係最大量搜索嘅人流會去到嘅地方。而我哋阿里巴巴上面咧，咁除咗我哋阿里巴巴自己會做廣告之餘咧，亦都係會喺阿里巴巴上面咧，其實本身排名好，所以變相咧，佢哋亦都會第一版展示。所以你嘅買家就算喺呢啲搜索引擎裏邊揾你哋嘅產品都好啦，其實最後都會有機會 direct 到去我哋阿里巴巴平台嘅。所以你喺平台上邊咧接觸到嘅，一般嚟講咧，全部都係買家啦。咁好啦，咁我哋嘅買家咧，一般有啲咩人咧？咁啊，貿易商、採購商會居多噶啦，咁啊，批發商亦都會佔最大部分嘅。另外一啲可能工廠生產嘅採購會多啦，線上線下零售商亦都會佔據其中一部分。咁而自用形式嘅採購咧，亦都會佔據少許嘅。係啦，咁我哋最大嘅變化亦都會有一個叫做3月嘅新貿節同埋9月嘅採購節。呢兩個時間咧，我哋會集最多嘅買家上嚟我哋平台上面做採購嘅，就好似天貓雙十一咁樣。係啦，咁而隔離下3月份喎，係啦，冇錯啦，今個月份咧亦都係我哋最多人流嘅其中一個月份。咁我可以俾一啲成績表俾大家睇啦。係啦，咁你我哋淨係過咗一個星期啫，我哋淨係用咗4個鐘頭，其實就已經成個交易量咧。對比同年咧增長171% 啦，咁而右手邊你見到 top 1010個國家係啦，咁啊美國、英國同埋澳洲咧，而家暫時咧佢最多人採購嘅3個國家係啦，另外咧而家左手邊你會見到啦，全部咁多個國家咧 top 10嘅國家咧，對比於上一年，其實上一年已經過100% 增長啦，今年再多個每一個都大概過100% 嘅增長嘅。系啦，咁另外左手边就系现在所有我哋最 top 嘅10个品类啦，系啦，咁而家系机械行业啦、运动行业啦、服装行业系占头三嘅。咁啊，因为大家就知道展览会其实而家就想做都做唔到啦，系啦，咁所以见到其实喺上年开始咧，好多嘅展览会 postpone 再 postpone 啊，甚至而家取消啊，再睇我哋其实而家嚟紧再有嘅展览会都唔知几时嘅，咁所以我哋亦都会做一个 online exhibition 去帮到大家咧，去同啲客户做啲线上沟通嘅，系啦，咁喺呢个形式上面咧，你可以拣选咗产品咧，做一啲直播或者系做一啲主题式嘅一啲videos 啦，等啲客户可以直接同你哋沟通嘅。咁而我哋3月新贸节都有做呢一个嘅直播啦，咁你会见到咧，其实成个佢左手边啊，首周嘅直播场次咧已经突破咗5000场啦。咁而个商家增幅咧有298% 嘅增长嘅，而订单数增长得厉害啦，系啦，2801% 嘅增长嘅。咁而喺上面直接购物嘅人流上边咧，都过咗200%，系啦。咁另外香港啦，香港呢度呢个喺阿里巴巴上面咧，其實亦都會有個優勢嘅。我哋香港亦都會有自家場館咧，去 show 翻我哋自己品牌性嘅產品啦，或者我哋自己公司嘅企業資訊嘅。咁好啦，咁啊啱啱所講有個叫做訂製市場同埋 RT 市場嘅，因為我哋平台而家 support 緊嘅係 B2B2C 啊，咁嘅原因就係咧 B2B 嘅，咁啊最傳統一啲訂製市場啦，或者係個大型嘅批發啦。咁另外 RTS 咧就係 B2C 嗰 part 啦，一啲小批量嘅訂單，即係可能話買啲少量嘅，咁可唔可以直接購買咧？可以透過我哋平台上邊咧兩個唔同嘅 features 去購買嘅。咁而我哋阿里巴巴嘅 suppliers 咧，兩邊都可以做，亦都唔需要額外去申請啊，或者去加錢去做噶啦。咁我哋全部都會包括咗喺上面，咁你哋可以接觸到嘅傳統嘅 B2B 嘅買家，或者啲新型少少嘅 B2C 小批量嘅訂單都會有噶啦。咁而我哋阿里巴巴其实最犀利嗰一点咧，其实我哋亦都会去做咗一啲专业嘅匹配、精准嘅匹配。呢个最主要系啲乜嘢咧？因为你买卖双方其实佢每一个做紧嘅嘢，或者每一个需求其实都唔同嘅。尤其是可能我 suppliers 嘅，你哋可能话想接触嘅买家上边，我系大批量啦，
或者係我最中意係做邊啲國家啦，以及係佢個 MOQ 嗰個起定量有幾大啦，加價範圍有幾多？呢個對你嚟講好緊要嘅。所以咧，我對你哋嘅買家咧，亦都會進行啲身份識別，會分別用呢四個大嘅維度啦，同埋42個小嘅項目去分翻你嘅買家究竟係咩身份，從而做一個匹配。咁買家當佢 search 嘅產品嘅時間，如果你係同佢匹配嘅一個供應商嘅話咧，多啲嘅機會喺佢面前嘅展現，係啦，咁佢就有機會同你哋去購物啦，或者係進一步同你溝通去買大批量嘅訂單啦。係啦，咁我哋首先阿里巴巴基本咧一定會有個網站俾到你嘅，咁啊手機版同埋電腦版咧兩個咧都會附設埋俾你噶啦，上邊咧係無限上載你嘅產品嘅，係啦，咁而我哋亦都 support 曬所有嘅 payment gateway， 自己唔使額外申請噶啦，我哋本身自己已經係包咗俾你 ，Visa、Master、TT、Online Transfer。Apple Pay、Western Union 咧上邊都可以用到嘅，係啦。咁啊 ，mobile 版本啦，手機版本，如果大家未下載嘅話咧，咁可以見到右下角嗰個 local， 咁你去 App Store 或者 Play Store 咧可以下載，去睇下點樣去使用我哋嗰個阿里巴巴 Supply 個 Apps， 係啦。咁另外咧，你話營運上邊咧，其實有好多 part 嘅，咁我重點可以講幾個。咁如果你又想再詳細了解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同客户經理嗰邊咧去溝通翻，約翻個時間，咁去教翻你哋點樣去用我哋背後嘅功能嘅。其中有 inquiry 咧，我哋會主動會提示你啦，亦都有個 RFQ 嘅 ，RFQ 最終係個主動渠道，因為好多客户上面咧而家再坐喺度被動地去等訂單咧唔 work 嘅。咁但係點樣去主動去接觸客户呢？我哋有大量嘅買家已經有採購需求放咗喺我哋個 online platform 上面，咁就等你哋去點樣主動去接觸呢批客户啦。咁另外咧，做 online 最主要係點樣好好咁營運自己嘅客户嘅？我哋會包咗一個 CRM 系統，呢、這個 CRM 系統咧入邊有大量嘅功能咧，等你可以做一個客户分層，從而去睇翻邊啲客户去適合做邊一啲嘅推廣，以及係買你邊一隻嘅產品。系啦，咁最後就會有啲訪客上邊一啲資訊性啦。咁你可能話我做咗好多嘅買賣啦，或者訂單啦。咁最後其實我公司對於市場上面嗰個情況係點樣咧？我哋喺訪客營銷上邊咧，可以做多啲一啲 data 上邊俾你做一啲分析嘅。係啦，咁而會可能做咗阿里巴巴之後，大家都會可能諗啊，咁如果做阿里巴巴，其實遇到嘅問題會係乜嘢咧？其實簡單嚟講，唔係阿里巴巴遇到問題，應該係話。如果你話我開始由一個傳統企業，我要轉做一個 e-commerce 電商，我會遇到啲咩問題？其實大部分最難嗰個問題就係我究竟揀咩嘅啱嘅一個 technology 啱嘅 platform 去做。咁另外或者我同客户溝通上面，我應該做啲咩 products 或者係揀啲咩 products 去做呢個平台上面。咁或者係你哋嗰個企業上面有冇啲咩 supporting 可以幫到我？咁因為阿里巴巴始終做咗咁多年電商啦，咁所以呢個資訊上面咧，其實我哋一早已經知啦。咁所以我哋有大量嘅 supporting 咧，去 support 翻我哋嘅 support 點樣去做好個 e-commerce platform 嘅。咁第一樣嘢啦，咁因為數據係非常之緊要嘅，因為而家係一個數字化嘅平台，數字化嘅一個世界。咁所以咧，由你基本你個產品上邊邊啲產品好賣嘅行業報告。產品資訊、產品報告，甚至你哋自己企業上面一啲數據程式，咁我哋全部都會有一定嘅 report 可以俾你做啲分享，亦都可以喺你未做任何產品之前已經大概會知道而家市場情況啦。咁你做咗之後，亦都會知道，我個產品上面喺市場究竟係邊一隻個認受性會強啲，邊一隻會好賣啲。咁你哋都會透過翻唔同嘅資訊性啦，咁知道自己公司有冇啲咩我要需要 enhance 嘅。咁我哋嘅平台上面咧，最主要咧，除咗金融嘅方案上面啦，物流上面咧都非常之幫到手嘅。因為你哋可能會有機會我有個產品上面，我開始要做個 e-commerce 嘅時間，我嘅物流而家可能會有機會比較貴啲啦。但阿里巴巴上面咧 support 嘅物流服務咧，咁一般咧就會比較優惠啲，等你哋可以用啲優惠啲嘅方案咧去做一個物流嘅運輸嘅。咁另外我哋有個 supporting 咧，去教到你哋點樣做一個平台啦。咁有 offline 嘅 ，offline 就係你嘅去我哋 training centre 上堂啦。online 嘅，我哋有直播教學，同埋有一啲 videos 去教你點樣用啦。另外，如果你話我都想有人幫我手嘅，我哋有啲代營運服務咧，去幫你做好成個平台嘅。
咁所以咧 ，that's why 我哋做咗一啲 online platform 之後，你見到我哋嘅活躍採購商咧增長都真係比較快少少嘅。上年同比嘅增長其實都已經過100%增長 ，order 亦都係過170%嘅啦。咁成交額亦都係過咗120%嘅，係啦。咁而你話咁多嘅 B2B online platform 上邊啦，咁阿里巴巴咧係大家即係佢都唔同嘅網站上邊咧都係推舉嘅其中一個 platform 嚟嘅。係啦，咁另外可能你會見到呢個 page 亦都係啦，阿里巴巴亦都第一個佢哋推薦嘅 platform。而咧喺外邊啲人點樣睇阿里巴巴咧？其實外國有個網站咧叫做 Trustpilot 嘅咧，咁咧就係一啲全球買家嘅一啲評價嘅網站嚟嘅。咁阿里巴巴咧喺上邊咧亦都係榮獲到5星嘅，即係最高榮譽。咁簡單嚟講係最多人喜歡用嘅平台嚟嘅。咁啊，有好多唔同嘅買家心聲啦，都表示話喺阿里巴巴採購得好理想啊，揾到自己好想要嘅嘢啦，咁同埋上面有啲信用保障咧，令到佢哋個交易上面更加會安心嘅，係啦。咁啊，所以咧，大家如果你話，咦，我開始要想做阿里巴巴啦，咁咧就可以轉頭嘅時間咧，咁係有啲咩問題咧，喺個 Q&A session 問啦。咁又或者我哋客户經理去聯絡你嘅時間咧，你可以將你哋想要嘅資訊。咁你就可以同佢哋去做個參考嘅。咁最主要就係咧，當你參加阿里巴巴平台嘅話咧，政府都好幫手啦，係啦。咁佢哋有個中小企嘅市場推廣基金，咁咧佢就有800,000去 support 我哋去參加阿里巴巴呢個 platform 嘅。咁我哋可以攞到一個市場推廣基金去幫助你開始一個企業嘅一個發展，係啦。咁啊，如果詳細嘅情況咧，咁大家亦都可以問一問客户經理，究竟點樣攞到呢一筆嘅一個推廣資金？咁啊。另外咧，我哋有個最後啦，咁啊個 WTO 嘅總幹事咧，佢就都會講到話，一啲數字化嘅轉型咧係擋都擋唔住噶啦，傳統模式要轉向數字化咧，咁係必須噶啦。咁未做 online platform 嘅話咧，必須要開始做嘅，係啦。咁但係點樣做嘅話咧，咁我哋咧阿里巴巴有個非常之龐大嘅團隊去 support 大家去點樣開始翻做一個 online platform。咁所以咧，稍後嘅時間，如果你話，我要開始問點樣做一個項，大家亦都可以 FA。呢個 Q&A 嗰度留個資料俾我，咁我可以揾翻相關同事咧，去同你聯絡，去幫你開始翻點去做一個阿里巴巴 .com 呢個平台，係啦，咁啊，所以今日嘅分享咧就大致上去到呢度喺阿里巴巴上邊，咁啊多謝大家，咁啊所以都多謝大家今日咧嚟到我哋呢個 webinar 啦，咁所以咧希望我哋都有個最好嘅優惠能夠可以幫到你，咁所以呢度有個 QR code， 咁啊如果大家都想知道，我如果參加阿里巴巴，我可唔可以攞到最大嘅優惠咧？咁啊，唔好執輸啦。咁啊，先掃咗個 QR code， 填咗你哋基本資料先。填咗基本資料之後咧，咁我哋有個最新嘅簽約大禮包咧，就可以送俾大家。呢啲資源咧，就真係好難得嘅。咁所以大家咧，亦都要好好把握我哋今次嘅機會，同埋今個月3月咧，其實我哋做咗一啲好大嘅 promotion 去幫到我哋嘅商家咧開始阿里巴巴。咁所以大家咧就而家見到呢個曲咧，就 stretch 去。如果擔心，填唔切嘅都影低佢，稍後嘅時間咧就填翻資料，同我哋嘅同事聯絡翻，咁我哋就去稍後嘅時間聯絡翻你，去提供翻個資源包俾你啦。係啦，咁啊多謝大家今日咧就聽我個分享啦。咁咧我哋咧而家下一步啦，咁我哋真係好重金禮聘咁樣請咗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分享嘉賓嚟到我哋今日去做分享嘅。咁我哋以下嘅分享嘉賓咧，就講普通話嘅，咁啊大家接個腦咧就轉一轉個 channel 啦。咁咧犀利啦，因為咧其實佢喺阿里巴巴做咗一段時間，係啦。咁呢段時間其實佢由佢屋企個企業上面咧，其實好傳統嘅企業嚟嘅啦，係啦。咁佢用佢嘅能力上面咧，由一個傳統嘅服務商，即係服裝嘅一個工廠啦，轉型到一個電商嘅平台，而且佢做得非常之好。喺2014年嘅時間咧，佢成個平台總銷售額咧係過咗5,000,000嘅，係啦。咁啊，呢個超級營商達人咧，咁啊，大家希望都喺佢個身上邊就學多啲嘢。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就邀請翻廣州市個舒力奇服裝有限公司嘅總經理，咁阿 Mark 咁啊嚟到分享。咁啊，大家要稍等我一陣啦，我要將呢個 channel 就轉俾佢啦。Hello， 你好，你好吗？你好，王老师啊，听到了对吧？现在我把那个平台那个分享转给你啊，你稍等一下哦。好好好好。
啊，可以了，现在王老师你可以分享了。好，大家好。普通话都能听吧，因为比较慢啊，大家都能听清楚的，打个一了，好吧？能听得清楚的都打个一了。好，那我们就不浪费时间，然后。我讲课就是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在下面的聊天可以提，然后我会给大家顺便一些解答一点。然后我们今天的课程的逻辑，我们是叫做我们今天的课程的话叫做小平台大梦想，就是我们是怎么去做好阿里的，然后去培养我们自己的外贸的一些新动能，然后从而来给我们创造业绩的。然后今天给大家讲一下，就是我这样子的语速啊，会不会太快了？会不会太快了？因为其实我是不太懂的，然后包括白话我会听，但是我不是很会讲。然后大家这样的语速能听得懂吗？能听得懂吗？能听得懂的，我觉得打个八吧，不要打一了。打个888吧，因为为什么吗？因为都是中国人的话，我会觉得其实八更代表我们一起一定会发大财的，一定会发财，好吧？好，那我们就开始正式进我们讲了。那首先自我介绍，首先进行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广州苏力祈福有限公司的总经理，包括我也是一个运营总监来的。然后你们如果未来有什么运营的话，可以跟我说。然后其实我是南粤会的成员。那南粤会跟大家介绍一下南粤会。南粤会的话，其实是广东省这边的话，就是在阿里巴巴做投入最多的那一群人的一些群体，然后我们其实是共同学习的，就类似于你们今天加入了这个会议，然后可能大家会有一个联系，然后这样子的话，慢慢我会觉得我们是可以成长的。然后同时我是这边就是整个平台的一些数据管家的特训营一些导师啊，包括我也是就是阿里巴巴总部杭州的数据光导师。那这样子的话，其实有很多数据的关系的话，未来你们都可以去问一下我。然后我们今天就正式介绍一下我自己。就我自己的话，其实是高中毕业，然后已经做阿里巴巴国际站，我到今年是第十年了。然后公司其实从零到一，现在已经超过了30多个人。然后我相信我们一定会有很多共同的话题可以一起去讲一下的。那首先看一下我为什么会去跟大家展示一下这一页。其实我希望大家能在我觉得阿里巴巴这个圈子有一个很好的方式是什么？就是我们可以互相学习，就是你可以通过这样子的一些圈子，然后可以让我们自己不断的成长。我觉得我们作为一家企业或者作为一个企业者，我觉得更多的就是我们要不断的去成长，不断的让自己，觉得我自己会越来越好。那我觉得这样子，我们在我们的企业的成长路径过程，我们都不会很难，我们都会有更好的未来，然后我们有更好的方式，也可以去让我们成长为更好。然后这个是我的企业发展史。那其实我们公司的话，其实在14年到16年这期呢，我们就已经是突破了5000多万了。那我觉得，其实在这一些年的话，虽然说我们会遇到很多问题，但我觉得每一年我们都会有相应的学习跟成长。那我觉得这才是我们未来更加广阔的一些空间。那么其实我们再回头看一下，其实今年其实大家应该是比较累的。那其实疫情后我们到底发生了什么？其实你大家如果有去经常去关注的话，其实会发现，其实全球经济萧条，包括疫情的话，其实今年算是第二波了。那其实算是已经是比较严重的话题。那其实我们中小企业也面临了很多问题。所以其实我觉得各个企业生存其实自保，我们都要势在必行。我们应该要想一下，我们未来应该要怎么去做，然后才能让自己变得更好。其次，其实如果说我们家其实是做阿里巴巴的，那其实，在阿里巴巴来说的话，其实，在疫情之前的话，其实，在疫情后，疫情之前的阿里的流量跟疫情后，
那疫情后的流量，其实我会觉得它已经达到了历史峰值，就是我们是在一二年开始做阿里巴巴，一二年到一四年这期间的话，其实它的流量其实并不是说非常高，但是就2018年这一年的话，其实它的整个站内的流量增长了300%以上，同时其实他今年在去年2018年开始就开始做了一些线上的一些展会，那我们也是参与了，所以我们在去年的话四月份的话，我们的交易额其实在同比增长了86%以上。其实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未来的一个整个的趋势啊。实际上我们公司在疫情的这段时间，我们到底发生了什么？其实线上展会后，我们家的巡航就已经是比同比同去年的话，我们增长了35%。左右，同时我们会有一个新客户的增长比数就已经增长了25%，这是我们自己公司的一个数据。那其实我们公司在阿里巴巴，我们是做了四个精品两个出口通，然后这是我们平台的一些数据对比，就是从我们会发现我们的平台从二月份，就去年的二月份是这样子的，到三月份我们会涨了一遍，到九月份我们的数据其实就已经是增长到了行业 top 10了，再到我们今年的话，其实我们就已经有了四个平台接近了行业的 top 10了，都是已经是超过了行业 top 10很多很多了。那其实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对于我们自己来说的话，我们在一个月，就我们现在作为我们做服装行业男装的这个渠道，我们一个月其实在积累客户数的话，已经是每一个月会积累超过5000多个客户了。那我觉得这样子的话，其实是比我以前如果说100条巡盘200条巡盘很厉害，但是到今年来说的话，其实整个数据的增长给我们带来了巨大的红利那首先其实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想一下，自己我们今天在做已经是做阿里巴巴国际站的，有没有做已经是开了阿里巴巴国际站的，还有一些没有开过的，你开过的打个一好不好，有没有人开过阿里巴巴，已经是做了阿里巴巴的，就是我这样子的语速有没有问题，就是大家已经做了阿里巴巴的有没有，做了阿里巴巴的人打个一咯，打个一，然后没做的打个二好不好。其实上我们要想明白，其实大家看一下这种语言，其实我们自己要让自己明白我们到底是一只青蛙还是癞蛤蟆。我不知道大家认不认还是什么，就是我是潮汕人啊，我是潮汕人，然后我们潮汕人喜欢在茶具上放一个放个一个金肠，那其实我觉得金肠这个东西来说的话就是一个癞蛤蟆来的，而在青蛙的话则会变成一个我们吃饭的东西。那我觉得我作为一个我自己，那我自己一定会有自己的梦想，那我会觉得无论我今天做得怎么样，那我觉得我最重要的一个方向就是我一定要有梦想跟一定有目标，那只有这样子做我才能做得更好。那我们会明白的话，其实作为一个经常来说，其实就是不断的在吸钱，那我觉得我的目标就是不断的在赚钱，不断的让自己成长，不断的让自己成为那个更优秀的自己。所以我希望说把这段话带给大家，就是让大家不要只照做，不要当自己成为一个青蛙，要把自己成为一个癞蛤蟆，我觉得这才是一个最能成功的一个理由。那再到下来我们大家看一下左边的这张图，其实是我老爸的创业环境。那其实当时这种创业环境的话，我不知道，其实在香港的话应该很难看到这样子的一些房子，而在我们那边的话，这种是一个叫做沥青盖的，甚不是铁皮。那而到我们这一辈的话，就我们这一辈的话其实就已经是开始有了这是我创业时的第二年的一间办公室。那我会觉得其实在这两个环境下对比，我觉得在我父亲的那一代，他也是会觉得他是特别幸福的，而在我这一代我也会觉得特别幸福的。但是这两个环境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一点是，我们这一代的人比我父辈多了一台空调，就多了一台我们上面这一台空调。为什么说多了空调吗？因为在同样的时间里，其实在我父辈的那一辈，这样子的房子在我们老家已经是非常牛逼的了。而
他在那个夏天，就是我们过两个月的那个时间去创业的话，其实比我的那个温度啊，那个热度其实是很难坚持下去的，但是人家还是坚持下来了。所以我会觉得我们现在这一代其实是非常幸福的。那我觉得并没有什么好怕的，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好好的想一下我们应该要怎么去把未来做得更好，然后去做啊。然后我们作为一个企业的老板，或者我们今天想要创业，我觉得我们作为老板，我们要在思想层面还有一个营销模式的一些转变，我们好好的去看清楚时代发展的趋势，我们要站在时代发展的前端。那其实阿里巴巴，其实我们现在整个社会来说的话，其实已经是从了 1.0 到现在 4.0 的一个升级。那 1.0 的话可能就是以档口、展厅、展会、展示，或者说客户来到我们公司面谈的方向为主，而到第二时代其实就是以阿里巴巴国际上为导的一些主打的一些电商时代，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平台和网站。而到第三时代的话，你会发现你身边的很多人开始做了一些双线的结合，就是我展会我也做，档口我也做，但是我阿里巴巴我也做，什么平台都有做。但是到 4.0 到今天，你会发现整个平台已经开始以直播为主。那为什么直播这个会走得这么快？其实第一个种话的话应该是疫情的情况，其二的话其实就是 5G 解决了我们的互联网时代。就像我今天跟你们直播的话，其实也是用 5G 在跟你们做直播的。其实我觉得这样子的话已经是变到我们很多不可能的东西了。所以我觉得我们一定要好好思考，我们应该要未来应该要怎么去转变出来。那么我们开始要想一下，那我们是怎么做的呢？那今天其实就会进入我们今天正式的话题。那我会跟你们讲一下我是怎么从零到一的，然后我们是怎么去定目标，怎么去做，然后怎么去引爆我们自己的流量，而最后我们要怎么去布局，然后来成就自己。我们这个是我们一起去共同探讨的一个话题啊。那第一，我们是怎么去从零到一的？其实在最初开始，我们在2011年的时候，其实我是非常焦虑的。2010年的时候，其实当时我是高中毕业的，然后说句真的，我算是半死不活，因为我爸的话就是做服装厂的，我也不想做服装厂，所以我读了高中，我没读大学。甚至其实你们刚才有一些人翻英文，我也是看懂一点点而已，其实我不是很不懂英文的。所以我希望的话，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大家可以发一下中文，我会看得比较清楚一点，好吧？然后大家可以互相交流，然后有空没空的话，大家可以打一个一，那这样子的话，我会发现大家都在，或者打一个我们真正的让我们有未来的，那就是六六发，让我们一路发，或者打个一路发，让我们这所有人，包括你跟我，我们其实在这个社会上，我们一路发，让我们一路的更好，赚更多的钱。然后其二的话，其实我就是为了证明自己，因为我爸其实是开了工厂，在我们乡还是比较厉害的那种嘛。那我读完高中出来，其实我什么都不懂，然后就为了证明。那其实同样的，我又是一个文盲，其实又算是一个半残废。是这个怎么理解？就是在国内的话，有一些科学研究证明，就是我们男的没有1.8米以上，其实就是一个半残废，而我自己只有1.73米而已，所以我也是一个比较矮的，算是半残废。那当时其实更多的话，我们不会像今天的阿里一样，他能给你，就是今天你要做这个事情，他会给你很多的帮助，很多的服务，很多的让你了解到所有的资讯。而我们以前就是道听途说，而我就是听一个人说，哎，阿里巴巴好，而我就去做了。然后开始的话，我在了就开始去做。那其实在2012年的话，其实我觉得我们做的更多的，希望包括今天这句话带给你们的更多的是，作为阿里巴巴国际站，目前来说我们就是要上传产品，我们就是上传关键词，我们就要不断大量的去把很多产品上去。那这样子的话，其实你才会带来更多的询盘，那你我觉得这才是我们带来的希望。那我就开始去学习，去快速成长。那我在最快的一个人的时间的话，我一天可以上传100多个产品。其实这是大家要去好好转变的一个思想。为什么跟大家等一下，我会跟大家说一下我们应该怎么去做。然后再到
开始的话，我就会开始去借势。那借势，其实我很感谢我的那个骗子客户经理啊，其实他把我跟一群人连接在一起，其实就是所谓的成功营，就是相当于一个小圈子一样。我不知道香港会有没有这样子的，但是我觉得他今天已经组合了我们这一群人的话，其实我觉得更多我们是可以一起去做好，因为我们是一个全体，我们一直也是做阿里巴巴的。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志同道合，那我们可以怎么去做？那我觉得他做这个事情就是让我成长，不再孤单。那从他那里来后，我就开始学会了招人，学会了哎，应该要怎么去学习的更好。然后慢慢的我就会发现，哎，我原来要开始去改变，我开始要做到我变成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啊，那我就会开始走出去学习，包括阿里的一些寻梦之旅啊，包括一些其他的可能比如说今天他叫我来跟你们讲课，跟你们聊一聊，其实这个东西就是我们所谓的寻梦。那我在这样子的人身上，我会学到哎，我们应该怎么去团队，应该怎么去做，然后我应该怎么去做管理。那我会发现其实做管理并不是那么难的，其实更多是我们要去学习一下前人的经验，然后我们去做好更多我们未来的自己。其实我这几年总结下来的话，其实就是我们做老板的要好好的去思考我们应该怎么去玩好人，然后我们怎么去把所有人的机制弄好。再到第二趴来说的话，就是我们真正的我是怎么把阿里巴巴平台的一步一步的搭起来的。那其实就要开始从定目标开始。那实际上这一个是在定目标之前的话，这一个是阿里巴巴国际站的线上交易流程，大家也可以看一下，因为你们在座的我刚才看了，有很多人也没有开始做阿里巴巴，也有很多人就现在开始做了。那我们好好去看一下，这是一个流程。其实流程来说，我觉得会跟我们线下是一模一样的就从一个成交前、成交中跟成交后。成交前无非其实就算我们线下的一个叫做店铺装修，就我们自己的店铺应该要怎么去装修，我们应该产品应该怎么挂怎么摆，而我们应该招什么样的人进来学习，然后我们产品，然后最后我们把这个人怎么去卖，怎么去卖然后这个人进来后我们要去怎么谈判，怎么去谈判，怎么去让他下单，怎么去跟他介绍哎，你这件衣服到底多好看，你穿在你身上多么漂亮，然后去成交下来。而到最后一个就是我们应该怎么去订货，怎么去发货。那如果说在线下的话，我们客户可能是直接要走，而在线上的话，我们会变更多的就是我们怎么去给客户去做这样的一个销售。最后一个就是我们应该要去跟进。其实一个好的企业，一个好的商家一定会去跟踪你所发的货，你给的每一个客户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反馈。那我觉得这里最重要，在互联网时代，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去做好评，就是一定要让客户去给我们家做好评，因为这个是一个记录，这一个是未来阿里一定很重要的一个权重，这是我们做线上的一定要有这样的想法，要去做这样的一个事情那再到阿里新贸节，刚才所谓我们说了新贸节，刚才前面 Helen 的话他已经说了商贸新贸节。那作为阿里巴巴国际站来说，新贸节来说是我们为什么他有新贸节，其实你要明白的是国际的采购在三月份一定是旺季，跟在九月份的时候一定是旺季，所以这两个时候订单订货一定会大，所以他一定会在这两个时候去大量的投广告，让我们有这样子的能力去承接。那我们首先要明白的是我们应该怎么快速的去赢好这个，然后去打造爆款那首先我们就要开始去给我们自己公司定一个目标。我不管大家是做什么，其实我觉得任何时候我们应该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强链路的一个目标。其实你要目标就是我们所谓的利润，而利润就是乘以利润率，而利润率这里面你要想一下我到底有多少订单，而我去年一共接了多少个订单，收了多少钱，然后除以多少个客户订单数，你就会变成我们自己的客单价。那订单数这里面是怎么从转成客户，那你这里会分为老客户跟新客户。那老客户是我们一直公司一直存在的一些客户，而新客户我们应该从哪里来，这就是从一个流量的平台的一个转化过来的。所以我们要去做好
这样子的一个目标，我们要把一一的分层下去，这样子我觉得才是我们应该好好要往后去学习的一个方向。然后我们开始要去做复盘，我不知道在座有没有一些大家公司都已经三有没有一两个两三个人的两三个人以上的，或者你自己已经是做 SOHO 或者做已经开始有两三个人，那我觉得很重要的一个点就是，我们作为一家企业来说的话，我们需要让所有人去做一个复盘，做一个复盘，就是我们自己，比如说我们自己公司，我们会让所有的员工去做复盘，就比如说这个是我们公司一个员工做出来的复盘，那他在2020年他自己的销售目标是多少钱，再到他是否完成了，完成了有什么问题，还有到有没有做了多少钱，其实这一个是他对于过去的一年的一个复盘，那这样子的话其实他就能去做一个作为2010年他应该要怎么去做一个自己的规划，那这里的话就会做到一些目标，还有他冲刺的包括他所有的转化订单数，然后各方面的包括新客户数新业绩，包括到他要怎么去服务好他自己的客户，其实这样子他就会有一一的去对应，一一的去把它总出来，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公司我们想要的一个结果，所以要明白的是我们要好好的去把这个事做一下。那如果说我现在我说的语速如果大家太快的话听不懂的话就打个一，我就说慢一点好不好，说慢一点啊，然后我们就要去思考，如果说今天我的目标是3000万，那我们应该怎么去做好啊？合理，3000万是员工的基础目标，而5000万是我们的目标，而7000万是我真正作为老板要挑战的目标，那我们一定要去分析我的客户有多少，我的产品有多少，我的资源有多少，而我的公司团队有多少，我应该怎么去常做。那这里面我们就有可以好好去分析出来老客户到底能产出多少，就是我们的客户量跟榜单率还有客单价，而新客户就是我们在平台上我们到底可以有多少条循环量，然后转化出来，然后最后成为我们的客单价乘以客单价，那这样子我们这两个加起来就是我形成我们公司真正的绩效。当你把复盘包括我们思考后，你就会明白整个公司下来后你会发现，其实如果我们公司定的业绩是3000万的话，那我们就要去做分解，作为我们公司我们要去分解，哎，我第一季度我要完成多少，第二季度我要完成多少，第三季度我要完成多少，第四季度我要完成多少，那这样子的话我们所有人都会很清楚，到我们一个月一个月要好好的去分析，再到我们不断的去分给所有的业务员，那这样子我觉得整一个业绩还有整个绩效，那我觉得我们都是可以有所依据的啊，那你会发现的一件事情的话，其实我觉得是一个所有人都发现，你会发现所有有目标的人每天他都会在找订单，而没目标的人其实他就在等。我们做的事情就是通过目标跟绩效把我们公司或者所有人要赚取的利润的责任落实到每个人头上，然后通过利益分配然后真正的去驱动所有的人才，我觉得这才是我们应该好好去学习的一个真正的一个方向。那再到阿里巴巴国际站的流量分配，其实阿里巴巴国际站从搜索流量占了 60%， 再到场景流量，就是我们所谓的九月份采购节、商业星贸节，还有可能双十一，这些场景我们都要一一的去学习跟参与，而自然排名就是我们要好好去做的，而搜索流量就是我们应该现在我们做阿里巴巴我们应该要怎么去推广，怎么去上传产品，把这个东西上下来。那我们首先开始要通过选品，那我建议其实大家的话可以跟你们香港的客户经理拿一些数据的报告，比如说我今天我们家是做外贸的，那我可能会跟他拿一下我到底哪个国家比较适合我做，比如说去年最快增长的是沙特阿拉伯，那这个国家我能不能做，它的增长率是 28%，那女装这品类我能不能做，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去做最精准的选品。其次如果说你们已经是做了阿里巴巴的人，在做阿里巴巴的人，其实你后台你就会发现他会有很多可以供我们去选品的，比如说整个行业上做的最好的人在哪里，数据管家那里参谋，那这里我们是可以选择，再到我们流量客户从我们家出去后的产品在哪里，这些
产品去了哪里，我们是否可以去学习跟借鉴的，这我觉得这都是我们可以去纳入项目。那这种产品我们就是会来作为一个很好的引流品，再到市场参谋，其实就是我们针对性国家。今天除了数据表格，我们要好好去看一下我们的产品到底适合哪个国家，甚至你今天在做的没怎么做，我要让你要明白我到底需要做什么样的国家，而我这个国家需要做什么样的品，这是我们要一步一步的去把它学习下来，然后把这种品做出来后开始我们就去做我们的阿里巴巴，而再到去市场我们应该要去怎么调查整个市场，这是阿里巴巴后台的一个功能，我们应该怎么去调查我们的市场最好卖的是什么，不好卖的是什么。我们作为外贸公司，我们作为公贸一体，外贸公司的话我们的品能不能去找到，我们找到合伙，找到最好的供应链，而我们自己是贸易公司的，我们是工厂的话，那我的品到底符合我想要的国家，如果不符合，我是否要开新品，还是说我要找到我想要做的国家，然后快速的去发展，然后再到一些买家的画像，其实都有一一的展示出来，这样子我们是可以说去快速的去布盘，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去调整很多的询盘词。那这里面的话，其实整个阿里巴巴国际站的产品大家都能看得到，那这个产品我们能不能做，我们能不能去整合供应链出来，那你就会发现其实我们要去对比一些站外的零售平台的一些工具，那这几个网站其实是一个选品的工具比如说 Amazon 那边的一些爆款的，那这些产品我们可以拿来阿里巴巴卖，因为这里是我们是做批发的，然后再到一些其他的平台，那再到一个我们要去看一些人家的一些爆款的流量，包括一些核心的一些网站，我们要去看一下人家的评论是怎么样，因为评论是我们公司的一个卖点，知道吗？好的评论叫卖点，坏的评论叫痛点，实际这些东西都是我们可以一一去做的。那我觉得其实当你去看完了这些网站后，你会发现其实选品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市场的需求，选品的目的我们就是为了迎合市场的需求，买家的需求，你会发现大众化产品才是买家真正想要的，大众化产品才是买家真正想要的。那我们所谓我们自己觉得很好的一些产品啊，我会觉得其实这些是我们公司的利润产品，那我们要通过这些买家市场需求卖家需求的产品，然后引流到我们相关性的产品，那这样子我觉得才是我们真正能去做到的一些得到的最大的流量，然后把我们自己公司的产品真正的推广出去，让所有人去喜欢它，去爱它，然后我们才可以从中去获取更高的利润整个下来后大家会不会觉得有点快啊，觉得有点快啊，太快的，觉得太快的打个168咯，打个168咯。那接下来我们就跟大家讲一下我们是怎么去做阿里巴巴的，怎么去做阿里巴巴的首先我们需要快速的去上传产品。其实如果今天你们开了阿里巴巴后，如果你们有真的做了或者在做已经做了阿里巴巴的人的话，其实你要去思考一个问题，我到底要上传多少产品，50还是100还是300，然后多少时间做，该怎么做。其实你要明白的是阿里巴巴国际站这个平台，我不知道在互联网上其实它现在是一个最简单的平台，它还没有到一个真正的一个像天猫或者像Amazon 的那些平台一样的一些规则，它其实就是一个简单的。所以我希望大家今天听完我的课后一定要好好的上多点的产品，甚至你要在7天内、10天内、15天内给自己一个目标，我要上300个，我上500个，我甚至上1000个。如果说真正来说的话，我们上的是铺关键词，只要你有快速上，我觉得一定会有询盘，一定会有更多更好的产品给到大家，然后去做的更好那这个是具体的操作步骤，我们是怎么快速上传产品的。
我们是怎么快速产产品的啊？其实是从首先我们自己要让我们自己公司的产品去集中的去分类，或者我们在一些地方找到的一些产品去分类，然后通过关键词分类搜索，我们去找一些行业的一些产品，然后我们来复制，然后自己再去做一个详情页模板，然后我们去把这些产品不断的上传到我们的阿里巴巴国际上上去。那我们应该在我们的产品详情页应该要怎么去做？其实一个好的详情页一定会出现我们现在看到的这12个东西，就是我们的产品的展示页面，有海报、产品属性、图片、细节、企业介绍、关联产品、认证证书、展厅，还有工厂的图片，包括发货、联系方式，还有常见的问题。那其实我觉得这些都是我们自己本身我们一家公司都有的一些东西。那么我们真正一个要去做的是，我们的产品一定要体现出我们的专业度，我们产品展示出来的信息一定要让人很容易的去认可，我们产品的表达方式一定是市场，就是我们的主要市场的群众的体验，然后内容是否连贯不冲突。其实这里最重要的一个点就是，我们必须要站在买家的海外买家的角度，然后去提供产品的优势跟我们的服务特点，然后最后去实现一个自我承诺的信用保障。什么叫在座有没有人知道什么叫自我实现信任承诺的信用保障？大家知道这个意思吗？大家有没有人知道这个意思？有知道这个意思的打个一了，有没有真知道这个意思的打个一了？大家能听清楚我说话吗？大家能听清楚我说话吗？知道什么叫信任承诺保障吗？其实这个东西就是，比如说我们是做服装的，我是做瑜伽服，那这件衣服的承诺就是它是可以吸湿排汗的，它是可以免费帮你做 logo 的，其实这些就是我们应该要去做实现保障。比如说我们家也有平台是做手机壳的钢化玻璃膜，那我会去做一个什么样性的保障？你只要买了我的钢化玻璃膜，只要摔坏了屏幕，我就永久保证你去卖，就我以后就会免费帮你换屏幕，只要你用了我的钢化玻璃膜摔坏了屏幕，我免费赔给你，就是类似这样子的信任保障。其实我们要的就是给客户一个真正的核心的价值。就今天我们上传一个产品，或者我们卖一个产品，你要让明白客户我们真正的一个给客户买我们的一个理由啊。再到我们要去怎么去上产品，其实我们就要好好的明白啊，我们要去做归类，然后我们今天上什么，我们就要去分图片分产品，然后再把标题做好，我们要先形成一个表格，然后再去阿里巴巴国际上面后面操作，然后慢慢的把它一下子上架。你只有这样子归类好图片，归类好产品，归类好标题，那我会发现你其实你去上传产品也是很快的。然后这一个是阿里巴巴国际站的流量布局图，其实大家是可以看一下。当我们上传完产品后，我们就开始要学会去推广，那自然流量我们应该怎么去获得？其实自然流量，我刚才为什么说让你们去上传那么多产品，其实就是为了把这个东西做好。你只有把那么多产品上上去，你才能承接更多的自然流量，这是要明白的。上更多的产品去，如果有不懂我们后面可以啊，然后再通过一些广告的流量我们去推广，再到我们去参加采购节大促，然后去拿到更多的流量，去参加线上的展会，在座应该有做展会的，我们要积极，如果我们今天做了，我们要积极的去参加线上展会，然后开始去做直播，这样子我觉得才是一个真正要做的。然后阿里巴巴的推广方式到底有什么，我们要去怎么做推广？其实从刚开始的定向，再到 P4P， 再到我们做顶奖直播我们去怎么弄，然后再到我们更多的一些明星的展播，就是手交我们应该怎么去花。其实这里面做到的，我们要做到一个
精准转化，然后再到去强转化，再到我们做到我们自己在我们所谓的行业做一个行业的影响，再到去做市场的一个营销影响力啊，再到阿里巴巴的推广。其实有时候我会觉得其实它还是很简单的，因为现在都是比较智能的推广，当我们要快速的把我们的产品放上去后，然后我们是设置一些我们比如说我要大订单的一些方案，我们去设好这些东西的话，那我觉得只要去针对性的去做，那就很容易的去获得更多优质的询单。其他这已经是解决了我们对于我们自己的能力运营能力不好，我们是可以很快的去解决这样的一个事情啊，再到最后我们要去狠抓细节布局阿里，我们成就于我们自己。其实从线下的角度来看的话，其实开店的步骤其实一样，线下我们是在一个档口，而线上我们是在一个网站，其他是一个逻辑的。我们要明白的是，我们从开始买货到交，开始有了多少人看到，多少人进了我们店铺，到了多少人有人继续，这就是阿里线上的一个我们叫做曝光点击反馈，其实跟我们线下其实是一个逻辑的。所以不会说不要把这个东西想得太复杂，其实做一个平台的话，我觉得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事情。所以我们自己作为一个老板，我们要好好的把自己思考清楚，我们要从一个档口到一个线上，从一个品到商，我们应该怎么去做。从线下到线上，我们是在互联网，我们是在全方位打造一些线上的模式，那我们要通过销售模式是要么是自己的品，要么我们通过选品拓品，然后快速的去打造我们自己的供应链，打造我们自己的供应链啊。实际上我们应该怎么去好好复产，其实我们是借着平台的力量来发展，平台是我们的工具，不是我们的命运。我们今天做了阿里后，我们要给自己一个真正的一个目标，给自己一个目标。那你只有了清晰的目标后，我就知道我要多少订单，我多少订单后我就需要有多少条询盘，那这样子的话我就需要获取多少流量，我需要上传多少个产品，然后我开始要去投多少个广告。其实这就是代表着曝光点击询盘，再到订单，再到我们最后真正能赚钱。所以我们应该要好好去思考这样子一个理由。然后你会发现其实阿里巴巴国际站来说的话，已经开始做了两个赛道，也就是他刚才英文说的定制赛道跟 RTL 赛道。那定制赛道我觉得我们更多的是要抓住我们的客户，而RTS 赛道我们上传一些，如果我们今天有现货，我们上传一些现货，那这样子的话我们是可以去定位一些小 B， 那我这样子我们可以去创造真正的一些利润的大订单。你要明白互联网时代流量就等于订单，就等于金钱，所以我们要快速的去布局好所有的一切，然后去做。那有一些人问我，其实好多人问我阿里巴巴好不好做，其实我跟你说的只能跟你这样子说，我是做阿里巴巴的，阿里巴巴是真的是很，不是说真的是很容易做的，就是它其实就是比较操作性比较，因为现在还没发展到真正像其他的平台一样真正的很多规则，而今天它只是一个铺品上传产品的时代。我只能跟你说，我们做了十年的阿里，我 95% 的订单都是来源于阿里巴巴国际站。所以我会觉得其实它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方向。那我们要去做，像我们今年已经在开始快速布局，我已经开了新开了两个平台，准备来做 RTS 赛道。我觉得更多我只是通过互联网的思维去快速的选品，选完后我去找到一家合适的供应商，然后去更快的去把它做出来，那我觉得这才是我们想要的。而在香港以前其实也是以这样的逻辑，线下的那些外贸公司也是这样子的逻辑，他们通过互联网或者通过外面的一些选品这样，然后再到国内回来，到国内来去找到更多的供应链，其实它是一个同样的一个逻辑的再到我们为什么选择 RTS， 其实从我的一个小客户，我有一个客户他是在澳洲是做自建站的，他从跟我开始订单只订20件衣服，到现在一个月大概可以订30000件衣服，我觉得这是一个小客户的转变，其实也就代表所有的数据的小单我都应该要重视，然后应该怎么去布局我们应该整体的阿里。
啊，从他的逻辑，我们要去怎么去贴网，让自己做得更好啊。那这是 RTS， 当你做好 RTS 的话，你会发现你的所有订单都来源于这个产品，你所有的询盘来源于这个产品。那我觉得所有的订单加起来后，不就是一个大订单了吗？很多时候我们要的就是真正的去把这些订单谈下来，然后把我们的公司还有体量做到更大。其实我们也开始去参加一些线上的展会，我们做好展会的时候，我们当时在全类目当类目我们是排名第一的，而且我们当场的点赞数是 突破了50万的。所以我觉得直播营销一定是未来的风口，线上展会也一定是未来的风口。起码在过去，在未来的2到3年，我们是没办法出去国外去增长的。那其实这是我们店铺线上展会后，我们每个店铺的数据增长，我们是增长了135%左右了。所以我就觉得所有的数据我们都应该要好好的去看，把握好我们每一个机会，然后让自己去做好。最后给大家总结一下，其实阿里巴巴是很简单的，操作技巧也不难，难的在思路。很多人觉得我开了一个阿里巴巴很难，然后做不好。实际上就跟你说的，你要快速的去上传产品，然后记得这条思路，一定跑歪方向，就是曝光、点击、反馈、订单、客户。你没有曝光，我就想办法上更多的产品去推广，有曝光，然后出来的点击，点击后自然就会有反馈。等有反馈之后，我相信在座的所有人的能力一定能开发到订单，而这个订单最后形成我们的客户，然后再次的给我们不断的下第二次订单、第三次订单。那这样子我觉得它可以带给我们更多的流量的思路。我觉得记住这条思路，剩下的是我问题，找方法解决，再计算投入产品。这个世上解决方案总比问题多，只有我们解决这方案，投入符不符合我们的核心价值就可以了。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去思考。那这一个是我自己公司未来的打算。其实在我公司，其实我未来3年的话，我一定会不断的开平台。在我们广东的话，其实现在有一个家人开了50多个平台，我6个已经算很少，但是我觉得未来3年我一定会开到12个，或甚至20个，甚至30个。我们也开始在重营销、重经营，开始不断的去做研发，甚至我们开始在做品牌，让自己做。其实上更重要的一件事情的话，我们就在不断的整合工厂资源，让工厂强强联手合作。我们也在打造员工的所有那个，让自己当老板，让所有员工自己当老板，然后成为一个外贸的合伙平台。我觉得整合工厂与工厂强强联手，其实这一个才是我们所有人应该要去学习，然后做到更好的。而且我相信，其实香港的朋友们，其实大家会给你们在做这个事，其实我会觉得比我们国内的所有人做得更好。所以相信我们未来一定是能做的。那么再到优势红利，其实你要明白，在香港做，我们其实我现在很羡慕你们，你知道吗？其实我很想说去国外或者去香港开一个平台。那为什么？因为你们有全球供应链的优势。阿里巴巴现在在真正的推广全球供应，所以全球供应的话，其实在流量还有在各方面其实都会有所倾斜。其实上在香港政府给的红利给的补贴是比中国这边更多的。所以我送大家两句话，其实是要让你明白过去你做了什么让你今天变得不一样，而今天你做了什么样的布局让你未来变得更不一样。所以我觉得一定是我们不断的努力，然后才能做得更好的啊。最后送大家一句话，我们做送大家一句国内我们经常在说的话，其实从97年以后，我们从中国真正改革开放后，其实大家都说的我们要下海经商，下海经商。其实你会发现，好好的去思考，我们自己总在小河里玩耍，我们一定要把我们的眼界打开。我觉得这样子才是我们做到更好的一个真正未来，好吧？然后这一个二维码是我的微信，如果说有什么问题的话，大家可以加一下我微信，然后我们可以互相的去学习，互相的去做，好吧？
然后大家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有问题大家可以提一下，然后我们可以给大家回答一下。就是我讲的可能语速会比较快啊。好，谢谢王老师。大家如果有啲咩问题咧，就可以喺 Q&A 嗰度咧问王老师喎。咁我哋就可以即时解答大家嘅问题嘅。谢谢王老师今天的分享，今天的分享非常的丰富啊，所以我们的香斋应该学了很多啊。我看一下现在有没有问题要解决一下的呢？嗯。或者是其实我的客户也有这些问题，我先帮我的客户问一下呗。我先问一下当初你为什么想做电商呢？因为你们的传统企业应该做的还不错的吧，那你们为什么开始想做电商这方面呢？可以啊。其实我当时为什么做电商，其实是因为我们做服装，我做传统的，我在当时我是开档口跟外贸公司的嘛。其实当时一年做个100万件衣服，然后我会发现我什么钱都没赚到，然后我就觉得电商，因为我的客户是一个大型的批发客户，其实他最终给我的就是一个一两块钱人民币的利润，而我会发现我做了，开始去了做阿里巴巴，我们的利润其实现在像我们公司的毛利润基本达到了100%以上，所以我会觉得其实而且又不用给客户欠钱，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我们很多时候以前都是这样子，所以我觉得电商，包括我作为90后来说的话，我觉得互联网时代一定是未来的趋势，无论你怎么想，你早下海往下海，你迟早都得下海，所以我会觉得一定要去做的。 好吧好，那你觉得线上还有线下的分别在哪边呢？因为你两边你也有做嘛，线上的交易还有线下的交易。我觉得目前来说没什么区别了，以前可能还需要考虑说什么银行啊什么之类，但是我觉得现在的阿里国际账比以前都简单了，实在太多了，什么东西都给你提供的方方便便。我们以前可能要跑去香港开个账号啊，或者干嘛收美金啊什么之类，但我觉得现在的国际账来说的话，已经把所有该有的东西都给了我们了，就是已经对，现在真的方便很多了。对，现在真的方便，然后曝光啊什么东西都解决了。我们以前还要找曝光，我们以前甚至找过你们香港那边的合作商，然后去你帮我曝个光啊，还有各方面都有的，以前都是好多要去学习的一些事情。而今天来说，我就觉得他真的就像一个我们线下买一个东西付个款，然后他就发给我，甚至他没货我就叫他快个递到我家，就这样子结束了。对对对，现在已经方便很多。因为我看了有另外一个客户想问一下，那他们如果要传统的厂商要转型的第一步，你觉得应该做什么呢？我觉得一定是赶紧来说，传统来说赶紧一定要把平台开起来，然后自己有，你们可能传统有一些有自己有一两个业务员，那快速的去把阿里巴巴平台产品上传上去，这是最重要的。因为只有品才会有，就像我们刚才第一时间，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视频，你一定要先有品你才会有商机，所以一定要快速的把品上去，然后才能去有流量的投入。而且加上现在香港的一些优惠政策，还有整体的全球供应链的体系在变，所以流量是有倾斜的，所以我觉得是比我这边还会更容易的，还会更容易的去获取这样的流量，所以一定要快速去做这样的一个事情，好好的把它打起来。其实趁现在疫情我们还不能出去，还不能干嘛，我觉得这个时候是我们最闲的时候，应该要把自己的整体方向未来打出来了，好吧？对啊，那我因为今天的时间都差不多，那我就帮我的客户问最后一个问题了啊。我想问一下，你对我们的香港商家或者是那个开始做电商的那个商家来说有什么建议呢？或者是他们要怎么才可以做好他们现在要做电商那方面的事情呢？其实大家把阿里巴巴想的太复杂了吧，我觉得阿里巴巴你线下有什么你在阿里巴巴就有什么，一样的道理，把平台开起来，然后把线下的东西拍个照，然后把它上传上去，就这么简单了。
对，其实平台的，应该大家都想的太复杂了，其实很简单。对啊，把它想的太复杂，其实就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平台，相当于我又开了一家店而已。然后，对，然后把产品上传上去，你先把东西搞上去后，你自然就会有商机。但是一定要去上传多一点的产品。那什么叫多产品？其实就是上传好多关键词，把我们作为，其实香港比我们这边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优势是，你作为一直在以，如果说没有香港没回归之前，大家是一个属于国外的一个风俗习惯，大家是国际性就很融洽的。所以你们在选品跟在跟客户站在客户的角度比我们国内的会更好，所以你们去选这样的品，还有包括去打造这种关键词，其实给我就比我们去要去花很长时间去，哎，我要去买家研究买家的习惯，你们更容易去形成这种习惯了。所以其实无论是你买品好，你做品牌也好，其实你们都是站在国际的视角去看的，而我今天只站在一个广州本地人或者广州或者汕头本地人，然后作为一个小学生，然后来学习国际的视角是应该怎么看，那你们就是以国际的视角在看了。所以我觉得不要把这种平台想得太复杂，其实它就是一个很简单很简单平台。甚至现在整个互联网你说平台来算的话，阿里巴巴算是一个最简单的平台的了。然后我们应该要好好的，这两年我们不能出去参展，我们不能去干嘛，然后好好的把这个平台打起来，其实就是一个简单的快速的把产品上上去，然后剩下的我觉得就很简单的一个事情了。而况现在整个阿里的服务体系比以前做的好10倍以上了，所以我觉得更容易的了。好吧，对对，我们多了很多资源啊，好像是培训啊，或者是其他的。对，我们在广州这边的话，像今年的话，像我现在已经开到了8个平台，我一个朋友现在开50多个了，就不断的在开。其实做的一简单的事就是上传产品，上传产品，不断上。嗯，对，好，谢谢今天王老师的分享哦。今天应该大家都学了很多啊。如果有其他的问题想跟王老师沟通的话，就可以扫一声那个 QR code 跟王老师去微信那边沟通也可以哦。或者是其他的，如果要客户经理帮忙的话，也可以跟我们讲。所以今天谢谢王老师，谢谢大家今天出席我们的那个webinar。好，谢谢大家。好，刚才有个秘密嘛，说阿里巴巴是否适合做品牌哦？其实阿里巴巴是适合做品牌的，是适合做品牌的。我国内有个朋友在上面做品牌，其实他现在都是发展了很多的海外的客户，然后把这种客户当成他自己的海外仓来做的，其实就是通过阿里巴巴不断的去开发他自己的代理商，跟不断的开发他自己的客户，然后把这些东西去真正形成它的全球品牌的一个布局的，我觉得都是可以做的，好吧？哦，谢谢王老师，刚刚看了最后一个问题，还有时间帮我们解决一下，谢谢你哦。好，那我其他有如果有其他问题的话，就欢迎跟我们再沟通。好，今天谢谢大家。好，拜拜。